哦，嗨哟，现在人在东京哦，入住这个在大冢站前的叫 RMB 的饭店，今天准备要去名古屋了。欸，名古屋是我第一个来日本的一个城市，因为我老婆在那边住了好几年嘛，所以我对那边有稍微有一点点的熟悉。那因为名古屋是比较少人讨论的区域，都是观光跟旅游啦。那会去名古屋有可能都是想去黑布利山啊，或者是白川乡的河掌村啊、飞弹高山啊这些地方，很少人讨论到名古屋市区内有什么观光景点。那今天我们就带大家去名古屋市内的几个，可能有五六个吧。但是因为今天名古屋我看气象报道是会下雨，不知道下得多大。如果雨下得还好，那我用走路带大家绕一圈，不搭地铁哦，可能这一趟要十公里左右，嘿嘿嘿，看能不能完成哦。那我们就出发了。现在可以加入频道会员，一起来当赞助商，支持真心话不冒险。哦，那这边就是大冢车站前哦，那饭店很方便，就在这里，走过来50公尺而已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去搭新干线，新干线在东京车站，哦，大概预计1.5小时的车程。要搭新干线哦，就是在各个JR 的车站，是 JR 哦，你去地铁站是买不到的这种尤其新干线特急的这种机器，那种没办法，是这种。那我们就直接来这边买票。首先看不懂的话，就是选择繁体中文，欢迎光临，然后选择非指定，然后新干线非指定。那这里看不懂对，你就选择了东海道，从东京出发，好，在东京啊。那像这一次我是要去哪个名古屋，那礼拜天。成人一张，请选择乘车券的区。我要从 Tokyo 只有买去程，然后确认一张。好，总共是需要10560块日币。拿到票了以后，我们就直接去搭车了。现在已经到了东京车站了哈，这东京车站有像以前那种洋楼的那种感觉哈。那它的对面呢，就是江户城的城基，那现在已经没有了。那再过去一点就皇居，现在天皇住的地方。那这里也算是一个观光景点，光是这个东京车站的站体。那日本虽然说后面很多现代化的大楼，可是它有很多的这个站体保留着明治时代的一个风格。那我们现在就进站去搭新干线。我们现在找到新干线的指标了，往这边走，人非常多。新干线也有分往北，就是往东北啊，山形县秋园北海道那一边去的，它的路口是在这边。那我们要走的是东海道新干线，在前面就不一样哦。这地方就要开始查票。对，我买的是自由座哈，所以我没有对号。那我就名古屋。那现在时间是11:12有一班在18号月台。这边有写18号月台11:12，它只停了3站就到名古屋，品川、新横滨跟名古屋，接下来就东京、大阪了哦，应该坐这个快车，是这一班哈，自由座是在1到3车，就往前走。那进到车厢了哈，我们找一个比较，先坐飞机。终于到名古屋了哈，这就是名古屋车站，新干线名古屋车站 JR 名古屋车站，就是那两栋高楼高塔，那出来就是有一间非常大的 Big Camera 在那边，其实也蛮热闹。那我们先去把行李放到饭店，然后再出来逛哦。那我们这次在名古屋住的是这一间 Rich Home， 它就在名古屋站的斜对面，哦，非常的近，走过来就到了。check in 好了，哇，比东京大多了，
哦，不错不错。东京那个房间都是小小的，看出去的景观。哦，没有景观。我看北京 hotel 在这边算是非常多了哈。然后厕所应该大同小异，不一样。嗯，好，那我们就今天的行程出发。坐着滑手机，躺着滑手机，蹲着滑手机，腰酸背痛，你是有跟我一样的困扰呢？推荐大家这台德国蓝宝无线肩颈按摩器。Nice。符合人体工学的设计，启动后就可以开始舒压了。支援多种模式以及两段温度调整，无线设计让你走到哪按到哪。为了家庭的和谐，买一台送给老婆吧。那我们就出发了哈，直接用这个，这个手环看看今天到底能走多久。那么首先先去名古屋城哦这边来，一定要看家康德川家康在这边设的这个名古屋城。我看走过去要多久？2.6公里哈，要过要通过新干线，所以应该从那个地方过去。好，走。那大家可以看到哈，这是铁轨。那刚我们是从那边过来，那边是后站，算是后站。那这边是前站，所以刚在那边后站，大家可能会觉得说，怎么好像没那么热闹？那前站可能大楼都在这里，好，前站就会热闹一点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即便是这边很多高楼大厦，然后感觉也很密集，可是人就是比东京或者是大阪人少很多。可能少了观光客吧，这边上班族的数量也应该蛮多，但是就是那个密集度没有像东京或者是大阪这么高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前面那边是一个那古野嘛，那古野就是那沟呀。我们现在去那古野城，就是名古屋城，往这边走。气象报道就是准。好像真的开始下雨了。我们走这个丹顿寺本町的商店街，在修理脚踏车的店哦。他们这里脚踏车就像我们的摩托车一样，到处都有，到处都是。可是名古屋好像脚踏车比较能够随便乱停，你看这就随便停在店门口也可以。在其他地方好像是比较不会看到这种状况哦。哇，像刚刚整路走过来，只有这一家异国酒吧，应该是西班牙酒吧比较有人，剩下的你看都这样，可能是因为今天礼拜天吧，每一家都这样啊。然后这边走着走着，看到一个路标，然后往那边指，还有900公尺，往前走就对了。在这边感觉看到那里好像有那种船的，类似搭船的地方了嘛。搞不好这一条河有那个渡轮哦，哇！现在已经开始下雨了。那名古屋城就在前面这边呢，就是在这一个红色的后面那个区域，就是整个名古屋城的范围，非常的大。哦，那我们终于到名古屋城了哈，果然是观光区，游客忽然变多了。然后那边游览车一车一车的走进来，然后可以看一下这个。在地现在在这边，然后这么走进去。目前天守阁闭馆中，所以就算进去也没用。哦，那这边很清楚看到名古屋城，那它的价格是大人是500块，人非常多哈。然后进去这是一个它这个大门，主要进去这样超多人呢。那这个城是德川家康下令新建的。那当时这个区域的主要的城是在青州城，我本来也是要去青州城看看，但是青州城那边现在已经没有城基了，就是它的城已经就不见了。现在的城是后来也不在原本的地方，就在旁边盖的一个仿造的，所以去也没什么意思。所以我想说带大家来这边看看，但是名古屋城我已经进去过很多次，我这次就不进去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照片哈，很网络上很多资料。那最有名是说它的上面有两只老虎。那个字不知道怎么念了，就鱼啊，鱼身很大，鱼超级大啊，在里面。那它名古屋城这边，因为它观光区，所以它还弄了一个商店街。虽然是仿，就是后面造的，但是也蛮有意思。来看一下，
啊，这地方常常会有这种表演，之前来就这样了。啊，还有什么？我说的那个就是这个，这一只，啊，就在宁古屋城的屋檐上，超好笑，宁古屋城的 BBQ 烤肉区，哎，哦，这个进去不知道多少钱了，啊，很有趣。啊，那这一区大家下次来也可以来看一下。我们现在就离开宁古屋城去下一个景点哦。这一区好像都是一些政府机关哦，那种通讯塔，应该是像这边就是高等法院，啊，这是明诚医院，法院，然后这可能是一些什么警察局啊之类的哦。这一区应该都是政府机关比较多。大家有没有看到那边有一个很大的鸟居？有没有？那边就是我们爱知县的护国神社，就是类似我们忠烈祠之类的。然后这边好像也是名古屋城的，大门的城基的样子。它，啊，可能后来就改到别的地方去。这边可能是当时名古屋城就从这边进去，这个是大门，那后来这边就废掉了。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城外面这边，这个就是护城河。护城河，你看现在都荒废掉，没有用到，所以它城的范围非常大，从这一座桥过去就是宁古屋城了。因为，今天时间非常有限呐，啊，所以我们还要去几个地方，带大家去看几个地方，所以我们宁古屋城就不进去了，啊，那就带大家看。如果说你想多看一下那个宁古屋城的天守阁的一些资讯，你可以自己上网看。然后那个地方我去过很多次，所以就不带大家进去了。那我们就往下一个地方去。到刚好看到一个日本房子打掉重练，那整个，所以他这边也是有在都更。你看这附近的房子都这么漂亮，啊，那这一栋可能比较老旧，可能昭和几年就盖的房子，钢筋混凝土的。路叫做樱通啊，樱花的樱，通道的通，下面是有地下铁的，叫做地铁樱通线啊，下面是地下铁，但我就是不想坐地铁，我就是要走路的。啊，然后这一条路是叫大京通，哦，也是主要干道。它，啊，往那边走就是荣，也是名古屋这边最热闹的最核心的地段，就在前面。我们看到，这个就是名古屋塔 ，Nagoya Tower， 名古屋塔。那它这个就是跟东京铁塔还有大阪的通天阁一样，哦，就是通讯塔。上面有一个瞭望台，我是没上去过，不过就是，也算是一个知名地标、知名景点。那今天可能是因为天气不好，所以路上没什么人。但是这边因为是观光区，所以，前面还是蛮多人啊，有一些摊贩。那这一条就是这个绿园道，其实它是整个贯穿哦，从那边贯穿到那边，哦，大概有2.多公里。所以如果说有来名古屋的人呢，应该都会走到这边来。啊，名古屋塔。哦，那因为日本的很多天灾嘛，所以他们现在有这种属于叫做 V2G，Vehicle to Grid， 就是把电动车上面的电串到电网，但这个不是一般电动车，它是 fuel cell， 燃料电池，就希望未来呢，这个车子可以量产到台湾来。哎，这边是名古屋塔的入口哦，中部电力，啊，大家在这里郊游，然后这个是救难犬。蛮酷的，他今天可能有这种救难展，就是日本他们防灾的意识非常浓厚，所以可能也是顺便让民众了解现在有这些科技。哎，它会移动哎，今天真的还不错哎，很像台中的西区吧，但是有名牌哎，这有点像Outlet那种感觉，就名牌店。刚看这个以为是 Ralph Lauren 的卖衣服，结果他楼下是一个 Loves 咖啡，就是 Ralph Lauren 的咖啡，应该也是网红店，超多人排队。原来这一区叫做九屋大通公园，所以应该是名古屋人假日休闲的区域啊。那这两旁都是一些高级，像 LV 就在那里。那大家可以看到那边哈，就刚指的摩天轮，它 LV 那一间，那这个区叫做荣町，哦，就是整个名古屋最繁华，有点像信义计划区的地方。就在前面这一个区块，所以你要买名牌店呢，大概也只能来这边买。然后大家如果要来这一区呢，可以去那边，有没有？那个是捷运，名古屋的地铁，直接搭到荣，光荣的荣，荣就可以出来，就直接是这里。哦，当那个名古屋塔有没有？我已经走6公里了哈，现在从火车站那边走到名古屋城，再走过来，已经6公里。
哇，有没有看到那边超多人的？好像是什么动漫的一个活动啊，超多人打扮成动漫里面的角色。跟这个在排队的就是台湾大鸡排，一个鸡排再加一个苹果西打1000块，再一个鸡排再加一个台湾啤酒1150块，一个鸡排730块，这么多人在排队。然后这里就是目前名古屋最有名的商店街，叫大须啊，大须商店街。从这边进去，人很多啊，有点像新斋桥那一种地方。那我们走进去看一下，名古屋好像很多台湾的料理耶。那有一家又在排队，名古屋人比较喜欢台湾哦。家台湾的店都排队，里面人好多哦。那这是什么？炸鸡哦，鸡米花，650块。喜安娜这么好吃哦。然后大须商店街的尽头，这边是商店街的尽头，出来就是这个大须观音寺。这个也是来名古屋必来的一个景点，叫大须观音寺，就是有点像浅草那个每个人去东京一定会去的浅草观音寺，那意思是一样。不是很想爬上去了哈。大家知道说寺还有神社还有神宫有什么不一样？就是，名古屋还有一个叫乐田神宫，但今天还要再去一个地方，所以乐田神宫没办法去。乐田神宫祭祀的就是天皇，跟天皇有关系的神。然后这个是佛教的，所以是寺，像东大寺啊，或者是奈良那边有一些寺庙，那个是佛教的。那日本本身的寺庙叫做神社，所以你会看到这个是没有鸟居的。这是佛教的，所以它没有鸟居，它比较类似中国的建筑啊，好像这个。那我们接下来可能要坐地铁，因为我要去比较远的地方。是我老婆在这边住了几年嘛，那她当时在这边是租房子，所以那个站，我在几年没去，但每次来名古屋都会特别的绕过去看一下，所以现在就坐车去看一下那个地方现在长什么样。那走过来这个地铁站，这个鹤舞线哈，同一条线，所以我们就直接坐这个。20几分钟就到。那我们要去的站是这个平镇，伊拉巴里。那这是整个名古屋的地铁图，非常的不复杂，比台北的还要不复杂。哦，那现在已经出来哈，这里是地铁平镇站。我记得那边有一间咖喱店，但是看起来好像已经倒掉了，20年前的事情。好，去找一下之前住的地方。哦，印象很深哦，之前都会来这一间超市买东西。哦，到了。哎，从车站走过来大概2分钟就到了，非常的近。大门在这边，然后它一楼一些店面，感觉它这间现在都变成是公司的主承租户了哈。这我们是20年前，2003年、04年左右，是03到006年左右，我太太住在这边。然后那时候就是流行这种，所以泥毛胚风格叫做清水膜嘛。但后来就是我爸妈他们有来嘛，他们有来看了一下，哇，怎么笑死了！日本人怎么穷到连那个瓷砖啊、油漆都舍不得做，所以就这样。然后印象很深，好像是这一间嘛。哇，这时间过得真快啊！所以有些人说哈，要买房子，买日本房子来出租，说担心说这个屋龄太旧。其实我们那时候20年前来这边的时候，他们这里就是这个样子，就现在还是一样出租啊，房子也没怎么样，还是继续这样子啊。所以20年前这样，20年后始终如一，没变。而且日本人他跟你租房子，他是一租就租很久，很长哦，就是一租下去，你房子卖了，他可能都还没搬走，就连那个连租客一起卖掉。就是日本人比较喜欢稳定一点啊。所以如果说对日本房地产有兴趣的朋友呢，可以加入我们群组，第一则留言有加入的方式啊，一起来了解各地的房地产资讯。那如果说你已经有锁定市场了，也可以参考我们的地陪哦，
毕竟他们对当地比较熟悉，问他们可能比较清楚，所以如果说你想要找东京的或者是想要找大阪的，欢迎找Cindy 或者是阿敏哦。我们期待有更多人来一起治真心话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出国在外语言不通怎么办呢？请问这附近有什么推荐的晚餐可以吃呢？この近くで夕食におすすめの場所を教えてください。大阪城の隣に有名なラーメン屋さんがありますよ。食べてみてください。大阪城旁边有一家著名的拉面店，请尝试这个。支援超过100种语言，有外籍看护也非常推荐哦。欢迎参考第一则留言。